快点要在一局里面有比较多的安打的串联，这难度又更高。这一棒马球打成在二垒方向，垒手守得很深，接球之后甩向一垒 ，out， nice play。哇，二垒手王品琪传一垒刺杀了打击的曾陶荣，结束了在一局下半国训蓝队的进攻，一局打完之后双方零比零。